就来看到疫苗来咯，立陶宛政府再度捐给台湾 AZ 疫苗，这批疫苗在今天晚上的8点左右抵达台湾了，总计有 23.59 万剂。这批疫苗是由土耳其航空班机载运的，地勤人员将疫苗卸下飞机，海关人员上前核对舱单正确无误之后放行通关。而这也是继7月份送了20000剂疫苗之后，立陶宛送来的第二批。总统府也诚挚地表达感谢，让善的循环持续温暖茁壮，展现民主大联盟世界加好友的精神。